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回来我的频道。视黄醇类的成分啊，包括像 A 醇、A 酯、A 醛、A 酸等等，它们都是可以帮助治疗痤疮、淡化皱纹和黑色素，改善光老化等等。在之前的视频里呢，也已经跟大家全方位的分享过了，该如何使用 A 醇以及它的效果，还有就是如何避免副作用，以及出现副作用以后该怎么处理。今天呢，就想跟大家分享一款比较特别的，就是雅漾的0.1%的 A 醛精华，同样都是视黄醇家族啊 ，A 醛要比 A 醇更容易转化为最终的活性成分，也就是 A 酸。所以呢，也就有很多人会好奇，那 A 醛会不会比 A 醇更有效，或者更好耐受呢？今天的视频呢，就给大家详细的解答一下，感兴趣的朋友一定要看完哦。它呢一共有26种成分，其中硅的排名呢是比较靠前的，上脸呢也是有比较明显的硅感的。保湿润肤的成分呢，主要有一些脂肪醇啊、天然油脂，里边有一种叫做月见草油，它除了保湿呢，里边是富含伽马亚麻酸，它是具有很好的抗氧化及抗衰的功能。除此之外呢，还添加了像维 E 和维 E 的前体来辅助抗氧化，2种肽类成分辅助抗老。A 醛的含量呢是0.1%啊。很多人对这个含量是高还是低啊，其实没有太大的概念。下面呢也跟大家详细的分析一下 ，A 醇和 A 醛都是需要转化成 A 酸来发挥作用的，因此呢转化率就很关键。大家有可能已经注意到了，你在挑选这些 A 醇产品的时候，有的 A 醇产品会有一个非常高的浓度，比如说1.5%啊、6.5%，但是你仔细看它的成分表啊，它其实都是复合了视黄醇家族里的其他成分，尤其是 A 酯。如果单论纯的 A 醇，它的浓度一般不会超过1%。A 醇到底有多少可以转化成 A 酸啊？其实没有一个确切的结论，但是有一个比较常见的说法，那就是5%到10%这么一个转化率。那这样来看的话，1%的 A 醇呢，就相当于0.05%到0.1%的 A 酸。医院里边使用的 A 酸浓度啊，通常是0.025%到0.1%。如果说前面这个转化率是可靠的话，那1%的 A 醇呢，真的算是很强效的了。A 醛呢，要比 A 醇更加接近 A 酸，转化的时候呢，也会少一个步骤，所以它会比 A 醇更容易，也会更快的转化为 A 酸。具体的数字没有查到啊，我们就来推测一个可能的范围。如果按照 A 醇的转化率来算啊，0.1%的 A 醛呢，就相当于0.005%到0.01%的 A 酸。另一个极端就是所有的 A 醛都能转化成 A 酸啊，那也就是说0.1%的 A 醛相当于0.1%的 A 酸。Oh no！这样它的范围呢，大概就是0.005%到0.1%，还是有点太广了，个人感觉参考意义就不是很大了。所以我只能结合我自己的使用经验以及网上的一些评价来推测啊，个人认为它的浓度应该不是很高，属于比较偏入门级的。相比1%的 A 醇呢，只能算弟弟。总之呢，这里就是想让大家对于0.1%的 A 醛这个浓度啊，有个大致的概念，因为我们肯定还是想把它跟市面上更常见的 A 醇产品来进行对比的。产品里边还添加了云母和二氧化钛，这2个成分呢，在之前 Olay 那一期里边有介绍过啊，主要就是增添皮肤的光泽，对肌肤来说呢是没有益处也没有害处。我个人呢其实并不认为产品有添加这2种成分的必要性啊，但确实添加了也不会影响它的效果。这款产品呢没有添加香精，因为雅漾呢一贯就是主打这种低敏性，但是它有2种色素，这2个成分呢真的也是雷到我了。为什么一定要加色素呢？在私家违停那一期啊，我就吐槽过它里边添加的氧化铁这种着色剂。为什么我会比较反感在 A 醇产品里边添加这种色素呢？按理来说啊，它对于产品效果是没有影响的，只要你不是对它过敏，那它对肌肤也是没有负担的。但是基于大家现在的一个普遍认识啊，就是视黄醇类的产品往往都是黄色的，如果你不是呈现这种颜色啊，大家就会怀疑你是不是浓度不够，会不会不够有效。所以说我个人猜测呢，它添加色素主要是想营造一种有效成分很高的错觉。如果有知道确切答案的朋友，也拜托留言让我知道。但如果真的是出于我猜测的这种原因啊，那我真的就觉得没有这个必要。护肤品嘛，效果肯定是第一位的，你添加的浓度低，它的颜色就比较浅，这是肯定的。这款产品啊，它整体上来看啊，成分是很全面的，而且是非常精准的在帮你抗老，与此同时呢也能做到精简，所以在我心目中呢真的是非常的认可啊。如果不是它添加了一堆有的没的这些成分，在我心里边它的好感度肯定还会再涨一涨的。
下面就来说一下我的使用感受。前面也提了，这个浓度的 A 醛呢，应该算是比较温和的，很容易耐受。我个人在每天使用的情况下呢，也只出现了非常短暂的轻微的脱皮，完全没有过刺激、发红等屏障受损的表现。有人可能也会好奇，你不能仅仅通过它脱皮少或者说发炎少就来判断它的效能吧？也许 A 醛有什么特殊的属性让它比较容易耐受呢？但是同时它的作用其实又很强呢。这个问题呢，其实也是今天视频里边比较关键的一个点啊。下面我们就来分析一下 A 醇、A 醛，刚刚也说了，它都是需要转化成 A 酸来发挥作用的。A 酸会结合在细胞的一系列受体上面，这其中呢也包括一些刺激性受体，它最终会导致一系列的炎性因子的释放，造成皮肤发炎这样的一些副作用。而且这种副作用呢，也的确跟我们所期待的它的正面作用啊没有任何关系，发炎还是要尽量避免的。比如说一些产品里边会复配一些抗炎舒敏的成分，除此之外呢，还有一种最简单的方法，那就是降低浓度。A 醇和 A 醛之所以能成为 A 酸的开价替代品，主要是因为啊这两种成分会转化，并且导致最终形成的 A 酸浓度比较低，因此呢也就更容易耐受。也就是说啊，并不是 A 醛这个成分本身有什么特殊属性才让它变得如此温和，主要还是浓度。我还看到网上有这么一种说法啊，有的人认为A 醛比 A 醇它的副作用要更少，因为相对 A 醇呢 ，A 醛在转化成 A 酸的这个过程中啊，只需要一步，所以它产生的一些副产物会比较少。这些副产物呢，也是导致副作用的原因之一。其实这个说法啊，就是不攻自破的，因为如果按照这个逻辑呢，那 A 酸才应该是最容易耐受的，那我们直接开价来卖 A 酸不就行了吗？现在有很多的新技术啊，也是在试图增强 A 醇的作用，同时减少它的副作用。很多呢也都是很有成效的，但整体上来说啊，无论是效果还是副作用，都还是跟浓度的关系更为密切。低浓度的产品呢，自然更好耐受，但是 A 醛确实要比 A 醇能更快的转化为 A 酸，所以它还是具有独特的优势的。但是从最终我们想要达到的这些效果来看啊， A 醇和 A 醛其实差别不大。你选择产品的时候啊，不需要特意的说我一定要 A 醇还是 A 醛，更多的是选择浓度和使用感。就比如说你干皮，那你就挑一些比较滋润的产品。雅漾这款呢，它是有硅感的，但是不会过分的假滑，质地看起来比较浓稠，但是上脸以后呢，并不油腻也不厚重，很好涂抹均匀。整体来说我觉得是比较清爽的，但是滋润度其实是适中，不会拔干，干皮油皮都可以用。虽然有色素吧，但是上脸以后存在感是比较弱的。我个人呢是很喜欢它调配出来的这种肤感的，如果不论其他只论肤感，我愿意10分给到9分的那种。但是这款在使用的过程中啊，我出现了一些小的问题。我当时是左脸用了 A 醛精华，这一侧呢在使用的过程中冒了一些痘痘，是有小白头的那种，比较容易清理，之后呢也不容易留疤，大概持续了2到3周吧，现在呢几乎就没有了。使用视黄醇类的成分啊，痘痘变多有2个可能的原因。第一呢，就是角质剥脱作用让原本隐藏在皮肤底下的粉刺一时之间都冒出来，这种情况呢，大概过个把月就会好。它其实算一个正向的作用，很多人都会遇到，你也不需要特别的担心。还有一种情况呢，就是 A 醇产品里的其他成分阻塞了毛孔。虽然说 A 酸可以祛痘，但是还是要尽量避免其他可疑的致痘成分，比如说一些合成脂啊、天然油脂啊，都是有可能致痘的。拿它跟我以前使用过的所有 A 醇产品进行对比啊，除了月见草油这个成分啊，其他的成分都不特殊，但是这个成分的本身添加量也是比较小的，其他产品里边的其他种类的油脂呢，也没有导致这种情况。而且现在呢，我也已经不怎么长了，所以我还是倾向于认为我是第一种情况。但是为什么说之前用了那么久的 A 醇，在脱皮很严重的时候也没有出现过这种情况，现在反而长了呢？这个问题说实话我暂时没有一个很好的解释，这里分享出来呢，也是给大家一个参考。如果你在使用这类型产品的时候出现了类似的情况，你可以先观察1-2个月，如果没有改善的话，那你就要考虑换个产品。如果说满分是5分的话，我愿意给它3.5分；
如果没有色素啊那些有的没的成分，我愿意给到4分，因为无论从成分、肤感、效果、使用感受，再加上它的这个包装吧，都是我自己会非常喜欢的那一种。无论是新手老手，只要你不介意我上面提到的一些我认为的一些缺点啊，都是可以尝试的。但也必须提醒一句，如果你现在手头上有比较好用的 A 醇产品，那你就接着用，千万不要说我今天推荐了它，你就立刻跟着换啊。A 醛这个成分呢，以前真的是雅漾家的独一份儿。但是根据最近的观察呢，添加 A 醛这个成分的产品呢是越来越多了，因此之后的试用分享里边啊也会出现更多的 A 醛产品。如果你对这一类成分感兴趣的话，就别忘了订阅我的频道。今天呢就先到这里，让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